来，我们来看这一题。fs 是等于 s 三次方减 5x 平方加 as 加 b。那这个 fs 的话，它有未知的系数 a 跟 b， 它来注意它有因式 x 平方减 4s 加2。那既然它有强调因式的话，这个因式的话，那是势必说能够整除的意思哦。那能够整除的话，我们是不是就直接我们用常除法来除看好了？好，3次系数1，2次-5，1次 a， 常数这样子嘛，1减5加 a 加 b 嘛。好，它可以被 s 平方减 4s 加2整除。那么这个也就是说，把这个当作除式来看，把 s 平方减 4s 加2当作除式来看，去除 fs， 所以1减4加2。好，那最后因为是因式啊，所以这个因式的话呢，这因式，所以说它于是就是等于0的意思哦。好，那我们来左边先除看。好，来先写1，来相乘1，好，再减下来，是-5减-4，叫-1。然后接下来这个有未知数 a， 所以我们用括号把它括起来。好，这个是第一步。再来还有，所以 b 下来。好，那1对-1，所以这边就是填-1咯。所以-1乘以加4，再减2。好，那于是会等于0。于是等于0嘛，等于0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得到什么结果呢？ a 减2再减4， a 减2括号减掉4，就是等于0，跟 b 减掉-2等于0，这样子嘛。所以说这样子得到 a 的值是多少？ a 的值是6，然后 b 的值呢是-2。这样子的话，是不是说 fs 它就是长成这样子的 ？fs 就等于 x 3次方减 5x 2次加 6x 再减2，它可以分解成 x 平方减 4x 加2，然后再乘上这个商式，所以它的商式就是所谓的 x 减1咯，减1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找这个 fs 大于等于0的解，就是说当 fs 大于等于0 ，x 的范围是多少？好，那我们就是来重抄一遍，就是当 x 平方加不是加减 4x 加2乘以 x 减1大于等于0的时候 ，x 的范围是多少？到底 x 是分布在哪些范围？但是这边有一个问题，是这个关键是这个是2次，这个2次它到底能不能再分解成2个1次，2个1次的乘积呢？能不能分解的话呢，我们把它拿出来，x 平方
减4x 加2，能不能分解成两个一次？两个括号一次相乘。那怎么判别呢？要判别的话，就是我们就算它的判别是到底有没有正的。如果是正的话，就是所以这边的话是 b 平方减4 a c， 所以说这等于多少？16减掉8，它是正的那正的话呢，代表说它可以分解成两个一次因式。那我们要怎么分解呢？等于是要求它的根求什么根？求 x 平方减4x 加2等于0。好，它的根是多少？那就这里，因为解一元二次方程式的话，一开始我们先观察它到底能不能做十字交乘。那十字交乘的话，1、2、2拆成1乘2跟-1乘-2，这两种而已都不会凑出中间项 x 一次项的复式所以说这边有一个关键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这里公式解 ax 平方加 bs 加 c 等于0，来跟 x 就是等于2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判别式。好，请各位同学把这一个这个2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判别式是怎么来的？是由配方法所得来的，是由配方法所得来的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是利用这一个咯。来，所以说这样子的话，它 x 就等于跟 x 就等于多少？2a a 的话是1的 ，a 是代表 s 平方的系数，负 b。那这负的复式就是正式，加减根号8了。那8的话就是多少？我们化简一下，就是2根号2，这样子嘛。再化简，再除以2，除以2的话就是分子的每一项都要除到2，所以2加减根号2，所以说这样子的话，代表说，来这一个这个的话，也就是说 ，x 平方减4x 加2，它可以硬分解，暴力数学分解成 x， 这个用中括号 x 减掉一个是2加根号2，中括号，一个是 x 减掉2减根号2了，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说接下来我们就再把原来的 f(x)， 它其中有一个 s 平方减4x 加2来硬分解成中括号 x 减掉2加根号2乘 x 减掉2减根号2，然后再来是 x 减1，好，大于等于0。那这里接下来有一个问题，因为有根号2出现了，那有根号2出现的话，我们取近似值好了，因为根号2它的近似值是 1.414， 所以说这个是2加根号2的话，就是 1.414 再加个2 3.414。在这个2减根号2呢，2减根号2
2减根2的话是2减掉1.414，所以是大概是0.586咯，0.586。好，那我们回到来求不等式，第一个先画出 x 轴出来。那会等于0的话，就是第一个中括号是 x 要带 3.414 的近似值，第二个中括号是 x 带 0.586， 第三个小括号 x 带1，那我们依序由小排列到大，所以说是 0.586， 那 0.586 我们要写2减根号2，再是1，再是 3.414， 就是所谓的2加根号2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开始画，我们先观察能够相等的，这个相等，因为这边有一个等号嘛，好，是画10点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找正负，大于 3.414， 大于4好了，4减 3.414 正的，4带入第二括号也正的，所以说是正的。再来1跟 3.414 之间带3好了，带入第一个括号是3减 3.414 是负的。好，那第二个括号呢？3减掉差不多 0.586 是正的，那3减1也是正的，所以1负2正就是负的。再来，0.586到1之间呢，0.586到1之间，我们做一个0.6好了。那 0.6 如果带入第一个括号相减是负的，带入第二个括号相减是 0.6 嘛，6，所以是正的。带入这个括号的话，来 0.6 负的，负的。所以说这样子的话就是两负一正，相乘得到正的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再抓小于 0.586， 抓个0好了。那0带入第一个括号是负的，第二个括号也是负的，第三个括号也是负的，3负相乘得到负的。好，所以说正负这样子，我们画正的画上方，负的画上方，这样子画过来。那接下来他要找大于0，大于0的话就是画绿线的在手张上方的范围，我画斜线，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说这样子它的解的范围就是2减根号2小于等于 x 小于等于1，或 x 大于等于2加根号2咯。好，所以这一题最后的答案就是长成这样子，这么难看。好，以上的讲解到这里。